你的账户如果还没有开始赚钱的话，我建议你就不要再做涨股票了。我说，大家可以放弃掉这个牛市，耐心等待一次大跌。只要你抓住这一次大跌，我说哪怕你再熬一年、两年、三年，哪怕股市三年继续上涨，你放弃了做涨，不要怕。只要你抓住那一波下跌，资金最少是翻倍的。只要你不要乱做，OK，只要你不要乱做，不要瞎做，资金至少是翻倍的。也就是说，三年的时间你放弃上涨，你只要抓住这一个下跌行情，你每年的收益33%。因为我们很多会员在这个地方，大家回去看以前的录像，我已经很多次，特别是最近已经很多次给大家讲这个话了。不要被现在大各种股票的上涨迷花了眼，做短线可以 ，OK， 不要想太多。11年的牛市了，从09年，从08年底，到了12年了。可以说是12年的牛市了。12年的牛市，在这个市场上，它总要出现一次回调的。而这个回调只要出来，它的杀伤力是非常非常巨大的。而你只要会放空这一段下跌，你整个的资金账户保守了说翻一倍。在这之前呢，很多人，我觉得没有经过这个放空，不会做空的人，他可能意识不到我说的这句话是真的还是假的。OK， 那成立这个俱乐部，我当时对大家的一个承诺就是说，当大盘大跌的时候，我总能告诉大家，也就是你不会放空的，你可以卖股票，你是做长线不会卖股票的，你可以做对冲，通过波动指数，通过指数的反向指数去保护你的账户，也就是在大盘大跌的过程中，你不至于因为没有处理盘而导致天天亏损。大家知道整个大盘大跌，我们最近一段时间全我们的学员实际上是很多很多人都是兴高采烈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不像其他人没有处理盘面，天天看着账户在亏钱，心里难受。我们的账户实际上是在增长的，只是赚多赚少的而赚少而已。这是一，第二个呢，就只是利润又还回去了多少而已。OK， 这就是整个这个俱乐部想做的事情，也就是说，希望带着大家呢，就说不要再去放眼于12年牛市的末端，去妄图去再做涨股票赚多少钱，没有多少钱了。大家仔细去看一看，很多大的基金公司都已经开始清仓，类似于 Apple、Amazon 这些股票了。巴菲特已经提前一年，接近一年的时间在储蓄现金了，他账户里面的现金在越来越多。那大家想没想？大家想没想？就说巴菲特储蓄现金，他的动作是不是像当年的李嘉诚？卖中国的房子离开中国，这些人都不会在房市的最高位、股市的最高位才开始做减持的动作，
他们一定会趁着市场的人气还在特别旺的时候，他们就开始离场，代表什么呢？代表他们已经对这个地方有所恐惧，有所忌讳。那当然就，只要知道这个，就说只要你的逻辑思维是正确的，也就是说，基于两件事情：第一，如果13年牛市、14年牛市、15年牛市，它早晚有一次大跌是真的。这个大跌不要求多，20%的回调，我们就算是大跌了。那当然，我们希望它的回调幅度是在50%左右。只要20%，我们就也挺高兴。但我们希望它的幅度是50%左右的回调，甚至更深。OK，那这就是我们要做的事情。那么，我们再来看，从1月22号，周三的时候，就跟大家讲，短线盘要开始谨慎了。大盘依然是牛气十足，为什么？单边上涨，买盘存在，股市拉升。一直能拉得动，OK，但是呢，要求大家短周期内开始逐渐停止做多操作，获利离场。从1月20多号就开始提醒大家要开始获利离场了，也就是要慢慢慢慢减轻你的多头仓位，OK。在这两个这过程中呢。我就不停地做两件事，一个呢是告诉大家你要停止做多操作，准备获利离场；第二个告诉大家，你只要有耐心，哪怕不要这波上涨的利润，只要一次下跌，你的财富就来了。哪怕我熬3年，股市继续拉牛市，只要我们抓住一波下跌，你的账户就会翻倍。OK，这就是我们要做的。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从1月21号，从1月22号到现在，只有短短的15个交易日，15个交易日。QQQ 跌了18%，标普500跌了19%，TVIX 涨了575%。什么意思呢？你如果只拿出你账户的20%的资金做反向操作 TVIX，15天你的账户翻一倍。如果你只拿出10%的资金在操作这次下跌。你的账户翻50%，还记得我跟大家讲过的，不要再做涨大盘，抓一次下跌，3年之内你只要抓住一次下跌，我保证你的收益率会超过33%。那这一次下跌。那我们怎么做的这次下跌呢？回过头来，这次下跌的成型是非常非常偶然的。我们知道它要跌，但是也没想到它会这样跌。那我记得在2月18号，
我给大家发的消息。大盘短周期形成顶部的小平台，缺乏量能，有短暂下跌的要求。这是2月18号发给大家的。那2月20号，这个位置开始下跌的时候，告诉他它是顶部平台，顶部平台向上突破之后，马上开始的反扑。那么在那天录像上，我跟大家讲过，这个位置第二天有机会会直接下杀，那是最后的一个机会。空头如果要做动作，第二天一定下杀，第二天整个大盘下来。但是呢，当时它并没有破位，也就是那次下跌依然站在所有的支撑的上边。但是那个下跌呢，我也告诉大家了，也就是说在这个位置，它的顶应该就在这个附近构筑了，也就是这个附近就是短期的顶了。从2月18号就开始告诉大家这个地方要做顶了，从这一天呢就告诉大家这个顶要在这个附近。2月21号开始开空仓，也就在这一天开始开空仓。那当时这一天开空仓的时候呢，它的仓位并不是很重 ，OK， 这只是一个短线的下杀，当时的判断只是一个短线的下杀，因为时间周期还不太到，希望它再向上多做一下 ，OK， 所以2月21号开的短空。2月24号，大盘整个的开始下跌，出现大幅的跳空低开。OK， 那盘前告诉大家，大盘在大阻力位处假突破后，出现获利离场盘，并且因为疫情全世界扩散的风险，大盘低开。它是跳空低开近 3%， 开在第一个支撑位上，有机会出现打底然后反手补缺口走势，但一定是补不全的，也就是它只是一个先摸底后向上冲的一个这么一个过程。那这个过程呢，位置要看主力的表现，也就是这个地方主力是重新杀回来，还是准备开始离场了。所以告诉大家，不要买股票，卖股票呢要根据个股表现自行判断，跟大盘走势相同的可以搏一搏小反弹。上周判断在此处做短期顶部，市场已经验证，后期一段时间将以减仓做空为主。也就是说，从2月24号就告诉大家不要再做涨股票了，在之前已经让大家清空仓了。OK， 那这个地方没写全，就是所有仓位以保护自己本金为主。如果这次2月24号下跌就已经损失到你的仓位的，就是已经开始要危险影响到你本金的，我希望大家马上把仓位全部出来。如果你还有足够的利润垫的话，你可以稍微等一等这个地方大盘的一次反弹一到两天的走势。但是也告诉大家，第一波下跌总是恐慌指数表现最好。到2月24号 ,TVIX 已经获利 40% 了。OK,TVIX 已经获利 40% 多。2月24号10点钟 ,10 点多跟大家写恐慌指数有转势迹象了，也就是说我们原先只是做了一波小的看空，买一波恐慌指数，是准备做一个短空的。但是在2月24十点多告诉大家 TVX 已经转势了，它不像是一个短暂的下跌，并且告诉大家大盘为下跌做好准备了。
2月24号12点，然后问是看长期的还是短期的。那我告诉大家，先看一次几周的下跌，这里把握不太好，尽量减多仓，开部分空仓保护。大家知道，我在跟大家写这个东西的时候，包括我上次课，我也特意跟大家交代一件事情，就说实际上我们在做盘的过程中呢，比较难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做的这些周期盘和你的周期如果不相符的话，在整个这个包括到2月24号这个下跌，我实际上还怕影响到很多人的中长线仓位，也就是说你都多少年没动仓位的，我怕我的判断错了，这只是一个短暂的下跌，会影响到那个仓位。所以我说话在也是比较谨慎的，我希望大家去多做保护，尽量减多仓，并且如果你不想减多仓的，一定要开空仓保护你的多仓，做好对冲。在俱乐部跟大家讲过很多次了，你要学会做对冲去保护自己的仓位。OK， 那在这之前呢，实际上大家如果仔细，大家回去看，大家记得我跟大家讲过 N 多次，我的多头仓位已经都快出完了，没有多少多头仓位了。OK， 基本上都换成空头仓位了。OK， 当然空头仓位没有开的太多，在当时只是开了一部分，并没有开的太重。OK， 所谓开太重，就是整个空头仓位超过了50%的仓位，60%的仓位，那就开始重起来了。OK， 那一般开这个仓位呢，要加两次仓左右，整个的仓位就能超过60%甚至70%，所以整个仓位是一点点加起来的。跟大家讲过，真正做盘是一边赚钱一边加仓，而不是一边亏钱一边加仓。那这是2月24号跟大家讲的，那2月25号呢，告诉大家还有三天收月线。那在这次下跌中呢，已经发现了，在观察盘面的时候已经发现了一个问题，就是主力已经开始加大出货的力度，非常多的支撑位接盘的大单都被套在里面，很多人不相信这个地方会跌下去的，盘中在支撑位上大单买进比比皆是，但是这些大单就像投进水中的石子一样，马上就被淹没掉。也就是说，你看到这个，你就知道主力在拼命的在出货。OK， 在那个呢，我们当时让大家做空两只股票，一个是做空 Apple， 一个是做空波音，就给了大家两个，一个是 Apple， 一个是波音。那 Apple 呢，给大家的目标位是260与270，阻力位295。那当然，我们有学员问，就说有一个人裸卖 put， 目前已经亏了好几万，请问玩这个不收手会无限亏损吗？是理论上的，这是在2月25号。那这种裸卖 put 呢，在课上跟大家讲过了，裸空就是裸卖，无论是裸卖call、裸卖 put， 永远是风险最大的，它的理论值就是可以破产。 OK， 那在这个地方实际上整个的这个下跌呢，没有提前在场里边埋伏的中线仓位，在整个这个下跌过程中非常难受，也就是你的盘面是进不来的，所以这种跳空低开想做空也进不去，错过了就得等，是不是 ？OK， 那大幅低开就是不给短线空头机会，一般都是低开高走，尾盘再跌回来。那较长周期，也就是说，
你不要去管那个纯短线的涨涨跌跌，从比较长周期来说，你就狠狠心就买一部分空头仓位，然后一关机不看盘就行了，只要看盘，每一天被它的上下这波动折腾的难受。OK，这是那2月27号，Apple 依然是空点，目标位260。那么 TVIX 到2月27号已经涨到87了，是从四十多吗？我是从40多买进的 TVIX，也就是说到了27号已经87了。那跟大家讲过，恐慌指数与大盘走势开始几次背离时，就离场恐慌指数，专心做指数，不做恐慌指数了。OK，那理论上今天所有的上涨都是卖出的机会。2月27号，在2月27号呢，这个是在前面的啊，盘势是要垮掉的走势，不要强买股票，不要截刀子，这种走势今天起不来，有机会持续下跌到200以下。QQQ，我们说的 QQQ。那后来实际上也有好多学员是买了空仓，因为我是急匆匆的把这个东西写起来，所以不全。到了28号，大家知道，28号大盘直接就开盘开在了192，我们是希望198，我们是希望它跌破200的，大盘开在198，然后 Apple 直接开在260。那10点半左右告诉大家，因为量能放得过大，让大家见好就收，开始平部分，平部分那个利润，OK。但是在整个上涨反弹过程中呢，告诉大家就说，我依然认为是熊市。也就是说，它涨起来之后一定还会跌回来。OK，那这是到这个地方，后来3月5号现在没有方向。3月5号早盘让大家再重新开空仓。OK，那赌呢？大盘明天跌破208，下周回203。大家知道啊，第二天实际上第二天跳空就到了这个位置。到这一天呢，TVIX 从80多一天涨了30%多，就到160左右，150、160左右去了。那 TVIX 可以持仓过夜吗？如果预测成真，还有的跌。那大家知道，整个3月6号原有判断依然有效，大家大盘这里成底的机会很小，中线的空头仓位依然要维持住。大盘的崩盘就差最后一步了。OK，后来这大家，因为我现在就是比较着急，今天就先把这些东西。那大家知道，我们实际上一直维持着中线空头仓位到今天为止，空头冲就是中线的仓位是没动的，也就是说并没有离场，依然拿在手中。OK，那。我们今天来看一下大盘今天的走势。整个大盘月线图，标普五百这次下跌呢，标普五百后期比 QQQ 跌幅要稍微大一些，OK，每天比 QQQ 要高出一个0.5%的跌幅来。那整个大盘跌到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它的日线图。大盘的日线图，那这种走势是一个单边下跌的走势，会出现什么情况呢？从这个地方，当然今天
大盘的小时级别上到达了一个支撑位，也就是小时级别上这个地方，今天又有人进来抢，又有人进来抢盘，要做涨。在这个位置呢，下跌过程中想要买股票的人是非常非常多的，短线想要抄底、想要买股票的人是非常非常多的。但记住，我们拿的中线空头仓位，至今是不准备离场的。OK，可以把利润还回去，但不能乱了方寸、乱了方向。这种下跌呢，有机会，当然它现在是在一个支撑位附近，但它有机会，标普五百跌到250附近去，甚至还低。QQQ，大家知道 QQQ 已经给大家一个目标位了，也就是说，我是希望 QQQ 最起码能拿到182附近，也就是它要跌到182附近，能不能跌下去呢？我们不清楚。明天、后天盘面上依然要给我们很多动作，也就是说，如果小时级别上真的开始出现反转，那我们可能会考虑到暂时减仓，否则中线仓位是不动的。目标位最起码182附近，甚至目标位摸到上升趋势线，原始的上升趋势线。那如果摸到上升趋势线呢，会出现什么情况呢？会出现整个大盘crash 掉的情况，OK，那能让大盘跌下去的这个位置，最主要的原因在哪个地方呢？就说我们不知道能不能跌下去，所以我们做盘每一步都是走出来的，拿着仓位，每一个人都会紧张，仓位只要过重了，每一个人都会紧张。但我们要坚信我们做的很多东西，我们要坚信我们学的东西，我们要坚信我们的一个经验。整个大盘现在处在这个位置，它有两件事情，大家要关注。第一，这是第一个接盘点，在这个位置呢，特别是在这一天，埋了很多的多头再进去，这一天大量的大仓位的多头被埋在了里边，这是第一个位置。那这天又有很多的人进场，这两天又埋掉了，现在就处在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地方了。这个位置一旦再 crash 掉，也就是说上涨下跌、上涨下跌，如果这个地方做成平台，后边会继续下跌，那么再继续下跌，到达178、180以下，甚至能到达178、168左右的时候，整个的成交量会再一次放大，那个时候的成交量会远远大于这个地方的成交量。也就是说，从这个地方最少还有10%左右的幅度，也就是说现在是195。跌到我们想要的182，还有13块钱7%左右的跌幅，跌到170左右，还有10%多的跌幅。OK，这个跌幅就下来了。那如果大家想要看这次的下跌是真的转熊还是只是一次急性的回调的话，大家只需要想明白一件事就 OK 了。所有的真正的大幅下跌，跟大家讲过了，你不需要去数浪，
没必要。但你只知道真正你做对的股票，它要想大幅下跌的话，一般都是三推的，这是两推。那两推过程中呢，有一根下降趋势线。真要是想大跌，在完成三推之前，下降趋势线不会明显的破掉，并且向上攻击。你只需要记住这一件事情就行了。看的这根线就告诉你一件事情：不要抄底股票，依然维持着空头仓位。那空头仓位会出现什么情况呢？TVIX。你告诉我，它怎么跌会把你所有的利润吃回去？已经赚了超过接近500%的利润了，它怎么跌能把这个利润吃回去？这就我跟大家一再讲过的，就是说你的中线仓位，当你的利润垫一再起来之后，盘中也跟大家说过多次，你的中线仓位利润垫起来之后，不要去看盘了，在这个地方。不要管每一天的那种波动，当然你喜欢做短线的，做日交易的可以，在这个地方实际上非常好的机会，不停的在上涨下跌，给每天的波动幅度是非常大的，做好一个也就大盘指数，你做纯粹的日线交易，别的不敢说。每天拿一个1%的利润是非常非常容易的，而做日线交易呢，又可以比较大的量进去。也就是说，你像做 QQQ、做 SPY，你不用多了仓位，你只要用500股去做。你一天最少赚1000块钱，并且这个1000块钱是不承受任何痛苦的1000块钱去赚。1000股是多少呢？1000股只是10万块钱而已，不是1000股，就500股啊，500股只是10万块钱而已。那正常情况下，你要做1000股的话，你现在每天的盈利会超过2000多块钱，没有任何风险的盈利。OK，但短线盘最大的坏处是什么？短线盘最大的坏处就是，一旦大盘的势起来之后，这些跳空的利润你是拿不到的，只有留在里边的中线盘才能拿到这些利润。这就是大盘，那大盘处在这个位置，大家可能会问，就说后边会怎么样？会不会跌到底上涨？会不会继续跌？那我个人认为，到现在为止的这个下跌，虽然大家觉得啊。把指标都删掉了，无所谓。虽然大家觉得这2个月惊心动魄的，这一个也不是2个月，就3周的时间惊心动魄的。实际上，我可以告诉大家一件事情，这只是下跌刚刚开始冒出来的苗头，跌没跌根本就没还开。纯粹从一个熊市的角度上来说，现在根本就没开始跌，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我说的这句话，就是说，就3个周的时间，很多人已经亏得一塌糊涂了。熊市来了吗？熊市还没来，熊市是刚刚开始，甚至熊市还没有开始。一旦熊市来了之后，
那个时候才是真的血流成河。现在每一个人虽然亏钱，虽然心痛，每一个人还能忍受得住。你知道，2000年来的这种下跌是什么滋味吗？你知道我们当时在这个过程中，那个时候做盘还不会放空，还没有完全把北美的这个利润，就是它的福利掌握出来，也就做空机制是整个北美股市给人的所给你会做盘的交易员的最大的福利。你知道在这个地方，当年的痛苦有多大吗？你每天在拼命的想要找一个底进场，每天拼命的想要找一个底进场。那大家可以看一下。那我们这个地方的下跌，整个这一段下跌有可能只是这一段而已啊。也就是说，如果走好的话，这个位置在某个位置有机会还要大幅的再涨一次。那一旦涨一次，再开始出现下跌。那个时候才是真正的下跌式的到来，那个时候大盘要跌50%，你看到Amazon 现在多少钱？Amazon 现在2000多，真正熊市到来了之后，一年之后，一年半之后，Amazon 的价格也就在500块钱左右。你看到 Apple，它的价格也要回到100块钱左右。相信吗？想想当年的特斯拉，sorry，想想当年的 Nortel，想想当年的 BlackBerry。都是从哪儿下来的？那个时候有谁知道会下来？一定会下来的。只不过最后好的股票熬过一年半之后，两年之后，好的股票会起来，不好的股票就会销声匿迹了。但个股对我们交易员来说有意义吗？没意义。真正到了大熊市到来的时候，对我们来说，个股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非常非常简单，只做一件事情，盯住大盘，你的整个账户一定会实现1倍、2倍、3倍的增长。前提条件是你要会做。你要坚持这种，OK。我们很多交易员在这个过程中也是在不停的在抢反弹呢，总想啊跌到底了抢一个反弹，总想跌到底了抢一个反弹。这个抢反弹不是不可以，但抢反弹有一个最大的坏处是什么呢？抢反弹有一个最大的坏处就是你有机会把你自己的整个的心情打乱，也就是说，把你的自己把自己的方向搞乱了，你不知道你要做涨还是做跌了，你把真正到来的大的利润全部丧失掉，去为了抓那么一点点小利润。所以记住，在这个地方，我不认为整个股市的牛市还能走多久，跟大家讲过了。我们只需要耐心地抓住每一次的大跌，而这个大跌最后的形成的合力一定是什么呢？一定是所有的人都在开始准备离场的时候。为什么像 Apple 之类的这种股票反而不容易跌？为什么呢？就在于 Apple 到现在它是一个上升市，哪怕到现在为止，Apple 的大部分人都是获利盘，
套牢盘很少，所以 Apple 的下跌会非常缓慢。什么样的股票跌的会狠？波音。为什么让大家放空波音呢？自己回去仔细想一想，仔细回去看一下，我当时跟大家讲过波音的两个目标位，第一个目标是一半原理，到240，另一个是到多少？另一个是继续另外的一个两半原理，是到200以下的。为什么？他把所有的做涨盘全部套在了上边，太多太多的。太多太多的做涨盘被套在里边，大家可以看一下，做涨的人都集中在上边，现在下来，没有人去解放他们了，反转下跌。反转下跌可能反弹会比较强一些，但无论怎么样，就是反转下跌，它会慢慢磨，慢慢磨，向下磨底。OK，特斯拉，特斯拉属于什么盘？特斯拉到现在为止依然是非常非常强势的一个盘面。到现在为止，特斯拉不想跌。OK，当然能不能跌下去，没人知道。但从目前的角度来说，特斯拉并没有想太跌，但敢不敢再在里边耗呢？可以耗一下，但是一旦这个地方撑不住，特斯拉也会出现急速的下跌。但有一个好处，特斯拉下跌之后的反弹一定会比较迅猛。OK，这是这些股票。那整个大盘走到现在，实际上大家要做的事情，我还是那一句话，还是那一句话，就说从现在开始，你一定要抱着一个信念。你赚大钱的机会不在做涨股票上，而在于放空股市上。当然，做涨股票，当大盘跌的一个顶，大家依然可以去抢，甚至有可能能涨回来。但北美的牛市是非常漫长的，但北美的熊市是非常快的。那再告诉大家一件事情，两次世界大战。在两次世界大战之前的1到2年，2到3年，都是股市 crash 掉的时候，也就是说，都是股市 crash 掉了那么1年2年之后，世界大战爆发。而整个股市随着世界大战的爆发，大部分股市是不跌的，并且开始上涨。大家把这个事情记在脑中，也就是说，股市一旦开始真正进入了熊市，一般最少要跌1年到1年半。大家也知道，世界上现在国际动乱不堪，OK，中美之间的摩擦已经越来越重，中国又印了大量的钱，美国付了大量的债。欧洲有大量的经济问题在里边，现在所有的问题都被股市掩盖着，也就是说，现在大家都可以印钱，都可以用钱来买东西，都可以继续发展，大家的日子总能过得下去。一旦股市垮掉，没有人的日子能过得下去。美国欠了那么多的债怎么办？中国印了那么多的钱，一旦 crash 掉，怎么办？跌个2个月、3个月，所有的人都能熬得住。跌个1年半到2年呢？也就是说，一旦大盘出现
一旦大盘出现一次，比较大级别的下跌呢？这还是在上升趋势线里边，这还没开始回调呢。OK，所以今天跟大家就讲的这个地方，希望呢，就说坚定一个信念，做涨股票是挺好的，但是现在这个时候已经不是你在拼命的向里边冲进去做长线上涨盘的好时机了，我个人觉得已经不是长线上涨盘的好时机了。投机盘一次下跌，账户翻倍最少；一次下跌，账户翻倍最少。不需要考虑太多的东西。OK，我今天把什么找出来了呢？道琼斯。当这次下跌开始，才发现，我原先跟大家讲过。实际上，现在大家都已经不太 care 道琼斯了，大家盯着更多的指数是标普五百，盯着更多的指数是纳斯达克。但实际上，只有道琼斯才有历史，只有道琼斯才有永远的数据。所以，大家回过头去看，我今天再跟大家讲一点，我个人觉得这个地方极有可能就是整个这次牛市的顶部。这次下跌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整个这次牛市的顶部就在这个区间里边。会在某一天找到底，无论跌到哪一个地方，会在某一天找到底，会返回来。那真正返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可能要等到今年年底，川普上台，可能川普上台之后那么一年、两年，我不知道。但我只知道，真正当股市经过千辛万苦再回到这个位置的时候，那一旦处理不好，就不是现有的这种走势，那一定是漫长的下跌到来。那个时候，如果大家依然还在俱乐部里边，我坚信我依然会带着大家抓到那波下跌。你不需要给我多了，你不需要相信我太多，你只需要拿出你账户的很少的一部分来。今天跟大家讲了，你哪怕拿出10%的资金来，跟着我去做一个中线盘，拿住它不要管。你现在整个账户已经翻了50%了。如果碰到这个，你哪怕只是拿出你整个10%的资金来，那就不是50%的问题，那一定是100%、150%甚至200%的问题。所以依然记住我刚开始跟大家讲的一句话。你当然，大家平常继续可以做涨大盘，不要再接刀子。一旦大盘走稳走底部，我也会告诉大家又做底了，又开始做涨了。我们那个时候又会兴高采烈的去做一波上涨。但你要知道，真正赚钱多的，我个人觉得就是后边的那一次熊市。熊市到来，希望大家不要把辛辛苦苦赚了这么多年的资金给消耗掉。一次下跌，希望大家整个的账户能实现一个大幅的上涨。我们在这个地方还是那一句话，就说我们想做做涨涨，大家随便去操作，但所有的大的机会到来的时候，不要错了步调，不要错了方向，哪怕你赚不到大钱，你也不要亏了大钱。OK，而这个
我个人觉得我还可以，我是能做得到，我是可以带着大家去避免这种损失，甚至赚钱的。这是有没有什么想说的、想问的？而是怎么看石油这次 crash？只是说它已经貌似见底了呢，然后慢慢反弹了呢，还是说还是慢慢的长时间的这种低迷状态？那我不觉得，就跟大家讲过了。实际上，我们在做股票做了这么多年股票之后呢，我就是意识到一件事情，可以跟大家讲过：当一个股票在突然间的 crash 掉的时候，它的那个 crash 掉一定不是一天见底的。这就我跟大家讲过了。你如果在这个地方想要买石油，你30多买可以，短线可以，买完了之后赚一天、赚两天、赚三天，whatever 你就跑。你要不跑，你要想拿长线、中线，连想都不用想，你为什么要去抄第一个底？整个的石油做了这么长时间的一个整理，现在 crash 下来。当然是在一个支撑位附近。那支撑位附近，它真正的支撑在哪个地方？它真正的支撑在20左右啊。你要是真看到20了，你可以拼着命买进去，保证不会亏钱。哪怕跌到19、18、17、16，保证会跑到20以上去。但30这个位置还真不一定。这是沙特和俄罗斯这价格战刚刚开始啊。几个月之内没有人服软的，现在的上涨只是超跌反弹，就是很多空头，哇，一下子突然间赚了这么多，那我是不是再拿点钱，拿点利润？也有很多人，哎呀，一下跌了这么多，那我是不是抄底？所以买盘永远存在的，世界上没有任何情况下，就是大家都统一思想，这个地方只有跌没有涨。如果跟大家讲过很多次了，如果大家觉得这个地方100%都觉得只有跌没有涨，那这个地方一定不跌。为什么？没有买盘呢？没有买盘，你哪怕想出到5块钱卖，也没有人买，那股票怎么跌得下去呢？没有跌，没有跌不下去，没有买盘。只有出现一个买盘有成交，才有下跌，所以一定是有人觉得要涨有买盘才能下跌，所以这个地方我个人觉得根本就不是，特别是你想做个几天的交易的，或者做个中期交易的，你没必要去赶这个热去抄底，这就是接刀子。股市中做了这么多年，最忌讳的就是接刀子，接一次。接不好，你就出现大问题，然后你再不停的加仓，基本上你一定出问题。OK，所以不要去动原油，OK，让它给你在这个位置真正做出一个底部形态来再说。还有什么问题？哎，老师，你说。我想问你，就是现在，做那个 SQQQ 啊，你是怎么策略啊？SQQQ 大家一定要知道。实际上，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感受到，SQQQ 这2天已经开始出现一个什么呢？已经出现一个衰减的动作了，也就是大盘已经摸到原先的最底了。SQQQ 实际上它是到不了最底的，所以这种3倍的指数不适合于做非常长周期的操作，特别是做涨。但短周期来说没什么问题，SQQQ 你依然可以做，只要大盘不见底，SQQQ 就不会见顶。那 SQQQ 就依然会干什么？依然会向上突的。而大盘见没见底呢？不用看，你不用看 SQQQ 去做盘，SQQQ 没有任何意义的。OK，想明白 SQQQ 的走势没有任何意义。你要做的是看 QQQ 去做盘。哎呀，QQQ 到支撑位了，我想买，
把 SQQQ 卖掉。QQQ 到主力位，我想放空它了，马上去买 SQQQ， 不要管 SQQQ 在哪儿，因为它的走势是随着大盘的走势去决定的。OK， 所以也就是大盘不见底 ，SQQQ 就不会见顶。大盘只要见顶了、见底了，那 SQQQ 就一定会见顶。老师，那个 TVX， 还有买进的可能性吗 ？TVX 依然有买进的可能性，也就是 TVX 在这个地方本身已经出了稍微一个弱势，因为包括大盘，大家也知道，大盘已经跌到19%了。那原先有一个定义，就是大盘如果真的跌过20%去，就回调超过20%，就会进入到熊市。那大盘已经跌到19%，又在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支撑位附近，所以停在这个地方，包括今天跟大家讲一下，包括今天 QQQ 的走势，实际上从纯粹做盘的角度上来说，它今天的走势并不是太差的，它今天的下跌属于一种防守型的下跌。也就是说，依然有人妄图靠这三个底把大盘在这个地方撑住。先告诉大家结论啊，就是说依然有人是希望在这个地方把大盘撑住的。所以整个今天的下跌属于防守型下跌，并不是真想下跌的走势，而是向下磨盘，准备再向上冲的走势。但他现在所处的位置一直没有站到这个上边去，大家仔细看，200是他非常非常大的阻力位，并没有让他站上去。所以如果后边几天持续性站不到200以上去，那我跟大家讲过了，我个人觉得它是要再跌到这个位置，但这个地方耗的时间越长，我向下的目标位就会越长。大家不是学过这个位置，你要从纯粹100%下跌的话到多少？179啊，我给大家的目标是多少？182啊。那再回过头去看看我发的帖子，到目前为止我给大家的几个支撑位，198反弹的，192反弹的，还有一个给的大家是182。我个人坚信它一定会到182去的。OK。维持住空头仓位，千万不要在涨涨跌跌过程中，除非发生转势，否则不要把空头仓位，中线的空头仓位丧失掉，一定要拿住空头仓位，它一定会给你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回报。TVX 如果大盘继续下跌到这个位置，那 TVX 最少最少它能到达400之上。也就从现在开始 ，TVX 依然有接近50%的涨幅在里边。OK， 这是大家要记住的。也就是 TVX 真正到最后会冲击到哪个地方呢？那我个人觉得 TVX 后期一定会冲这个阻力点，也就是说335之上。到378之上，这只是
我们觉得，但是我们要做一件什么事情呢？我们要跟着大盘去做。大家跟着 follow 我这么久了，你知道我从来不去赌的。OK， 我会 follow 着大盘，然后慢慢向上加仓，慢慢去做。